春天一定要给你的未来戴个口罩，别等冷凝器上糊满了蚊虫柳絮，空调出现问题去维修才后悔，时间久了还容易有异味。推荐3W 大品牌的防虫网，和普通防虫网比起来质量好太多了，能明显的看到3万更加的厚实，卡扣式安装，上下对准位置，一卡就完成了。装上后不挡车牌和摄像头，蚊虫柳絮问题轻松解决，脏了就直接用水枪冲洗。金刚网的材质非常结实，装上后一点也不影响颜值，还没装的车友赶紧左下角给爱车安排上吧。